小两口先别吃了，你看看这是不是你家龙虾尾？我看看，皮薄肉肥，这么好的龙虾尾啊，是我家的。这也太好吃了！快，赶紧再给我来100块钱的，哥，带扇贝肉那种哦。 100块钱你吃啥？100块钱才能有多少嘛？拒绝浪费，从今我开始，一张用不完，快上台耶，老公。来哥，这个是我们家龙虾尾啊，皮薄肉肥，2袋，4包，6包。扇贝肉啊，大规格的啊，2包，4包，6包，6包虾尾，6包扇贝肉，一共12包海鲜，只需2个9，还给您包邮。哇，这也太实惠了吧！进去了解一下吧，先还小黄车。